主席，我有请次长。请次长。王委员你好。次长，非常时期一定要有非常的做法。我们江院长啊，他讲啊，我们的经济啊，一个字啊，闷啊。那今天管仲明也讲啊，要看到这个黄金的交叉线啊，很难啊。那针对这个你有什么看法？有没有什么那个大补贴啊？有没有哪一帖药啊，用上去了就会好啊？我想经济因素是非常复杂，不是一帖药就可以治好的。但是所以还是我们还是也不，我们还是把过去所采取的措施再给进一步加强。譬如说，我们现在准备对新兴市场，我们的推销推广，我们要加重力道，包括我们会给厂商。现在才反应过来，新兴市场要去加重力道。有，过去已经有了，我们现在只是把力道再加强。譬如说，来得及吗？你觉得来得及了吗？我想至少会。显然好像有点慢了吧。我那过去政府一直在辅导所谓的电子产业，辅导到现在赢不过人家三星，花了好多的钱在生物科技，又做不出个所以然。那德国呢，它有一个所谓的隐形的翅膀，就在于所谓的中小企业。台湾的强项也是中小企业，在这个区块你们打算怎么辅导？对，我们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我们现在在极力的推中间企业的道理，就我们给中间这些既有国际竞争力，而且现在的很多台面上的大企业，过去他们可能也都是违章工厂开始做起来。我举个例，地保就好了，他现在是上市上柜公司，在我们地方我们看得到他的成长，他也是从违章工厂、家庭式工厂一步一步一直发展到现在国际性的企业。那为什么我们独独经济部在这个区块对这些中小企业我们却是花那么少？那甚至呢，民众这些一直苦苦哀求要让它合法化，为什么我们的脚步一直这么慢？跟委员报告，其实这个合法化里头牵涉的因素很复杂，其中最重要就是土地变更的问题。那么刚刚前面好，土地变更农委会是我在问，快点呢、啊、请农委会，农委会，请农委会。这样请处长这样给我说几分钟了。好，处长是委员，我请教，这些违规的工厂在农地上面都已经盖了工厂，你有没有那个魄力叫他把它拆掉恢复成农地？有没有？你有没有那个魄力？如果他敢不敢做？因为有关于这个农地违规的处理是县市的权责，我们也跟你又没关，那你管人家那么多干什么？不是跟农委会，那你就也是一样开放给那个县市自己去处理就好了。不是，我们现在也跟县市有很积极的沟通，希望透过这个县市的联合的查缉小组来对农地违规使用有一个比较好的管理，比较好的管理。对，我觉得非常时期要去面对问题。是，第一个国家裁员不足，第二个，这些中小企业如果真的能够合法化，我想他们在升级的过程中一定会更快。跟委员报告，关于这个有关于未登记工厂辅导合法经营，我们也是很积极的、很务实的。可是我觉得你们两个单位现在是人家有心要合法，我们百般刁。那些呢有违反环保法令的，好像我们都不管，这好像也不太对呢。我们也希望就是说把这一些想要合法至少让环境更好，是大家共同的意识嘛，对不对？也是希望至少它不会有牵涉到所谓的违反山坡法、违用水土保持法，对不对？ 对。然后无污染的，我们这一些应该保障它的，应该尽速让它合法化，让它能无后顾之忧。你就是一辈子啊，不是过去咱政府讲讲家庭就是工厂，工厂就是家庭，阮家工厂做不到，边啊我的田做来倒，人家会去工厂上面，会去农地上面盖工厂吗？所以有关于这个公务员报告，就是有关于这个未登记工厂辅导合法经营，我们也是希望。可是我觉得你们维护农业环境跟这个产业发展，所以啊，本席今天要求你们，你们针对我们的粮食自主，哪一些是一定要来做粮食开发的？哪一些不用该释出，我们就释出吗？
跟委员报告，就是刚才我们就是原则上就是说，如果它是已经是群聚，而且呢它没有影响周边的农业生产环境，我们也都跟经济部有一个很好的沟通，已经有共识了、这个、对，而且有关于这个农地的变更使用啊，我们也用很积极的态度，就是说如果它是符合群聚的这些可以变更使用，我们也希望它的这个整个程序或者是面积，我们都有建议说能够做一个比较，你们分阶段来我可以接受了。对，第一个阶段我们就是让群聚的部分先让它取得合法化， 对不对？第二个部分我们再来做后面的一个跨书板书啦，就是希望能够还是维护农业生产环境，但是也希望能够产业发展可以双赢这样。不过在这个过程中哦，我觉得经济部真的没有用力，你们就放任着你们的法规，然后也就是环保的部分、水保的部分、水利的部分来让做相关的一个审议，我倒是没有看到你们把中小企业怎么样辅导的这个部分也给它引进去里面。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市长我要求我们经济部在这个过程中，你们应该极力去发掘我们隐形的翅膀到底在哪里。中小企业是确实有一些是值得我们去栽培开发的，是确实是，它一定会未来一定是有它的一个市场的，它未来也搞不好就是变成台湾的另外一个骄傲。这些中小企业在哪里？是我们有一系列的辅导措施，感受不出来。可以提供相关的。我在基层听到的就是你们的刁难。好，我一间工厂，为着要让伊这个符合你们的消防、符合你们的环保，我要花1000万。然后呢，现在搞到怎么样？他们能来拜托我们要延长，为什么？因为消防人员太少啊。他们呢，做消防的这个，连要叫消防那个公司啊，去帮他规划他的消防设施、安装消防设施，都塞车呢。不要说去审议呢，是连他要请那个民间的消防士啊，去跟他做消防规范呢。我说整个你们所提出来的这个计划就好在哪里？好在这些环保的顾问公司，好在这些消防士啊，身上没有感受到厂商有什么，而且呢限制的又特别多。你们呢并不是用合法的那种角度来看他们。你家今天已经花了钱，只差地目而已，对不对？很多就是我全部都符合你们标准，我只差地目而已。我逃过来看，你们规范还真多嘞。我如果现在是完全这样差，我的地目是建跟农，我如果是建的话，我搞不好可以用30马达的那个的动力，可是因为我过去只用5马达、5匹的动力，所以我现在还是被规范，还是5匹，合理吗？我们需要辅导这些厂商，让他们环境我们要兼顾到，让他们能够继续生存，让他们能够有竞争力。结果我们的法一而再再而三叫他开这么多，结果比他现在去成立的只有差地目而已，他的差异性竟然是这么大，有什么看法？有没有什么补救的方式？跟王委员报告，他现在是因为还没有合法化，他如果合法之后就可以增建，比如说你刚刚讲的5码5匹到30匹这些部分。他如果第二阶段过，他可以增建吗？他才增吗？讲清楚哦，市长。不可以。就本席了解是不行的哦。就依照他本来的五马力就是5马力，有10马力就是10马力，是不得超过这个部分哦。他如果这个部分有没有修正的空间？有没有修正空间？跟委员报告一下，因为这个是在补办临时工厂，因为他现在是如果说第二阶段完成的话，他是属于补办临时工厂登记的，所以他还不是完全合法的。那还不是完全合法的话，未来他能不能走向完全合法还不知道。啊，我都讲你就有这十头啊！你们做这个，你们99年做这个案子的用意在哪里？敢那叫人来开钱，让消防会好，让环保公司好，安尼吗？只有这样而已吗？业者在办理的时候，我们都有充分的跟他们说明，他们都业者都应该理解。所以我就说，为什么民间对我们政府的落差会这么大，会认为我们政府实在是公务人员啊？为什么？你们只头痛医头啊？你们没有把长期的问题一并去做解决啊？你们检讨啊，可以的部分。好，现在包括现在。来，农委会刚刚有讲，你们现在全国有180几个区块，可能你们
会用群聚式的方式。跟着委员报186个特定地区是嘛？哈，186嘛，对不对？经济部这边，你们已经有个默契了啊！我再问，是经济部这边到你们整个让他核准还要多久的时间？我跟委员报告，其实主导还是在经济部，对。还要多久？对，他们已经第一阶段、第二阶段过了。因为这一步要说将来完全那个合法化的话，这边牵涉到，因为现在我们有一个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规则的那个政令条文，那个就你的经验，现在他们都已经农委会 OK 没问题了，就你们的行政程序到他 OK 了变成合法的要多久？因为现在那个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规则主管机关是没啦，你别跟他讲黑啦，我们已经把你的经验要多久嘛？乡里人哪会跟你讲汉嘴、欸？为什么生意人不愿意在台湾投资？看不到前途啊！我们行政体系太繁琐了啊！你告诉我，他现在你们的行政程序要多久就好？要多久？现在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规则送在内政部，要一年、两年还是三年？那我们需要内政部那边的配合，还是遥遥无期？不晓得他那边什么时候能够完成那个法规？告诉我啊，要一年、两年、三年还是遥遥无期？我现在是不是可以请教一下内政部土地使用管制规则什么时候可以完成那个法规的修正？那法规还没修正啊，已经修，我们已经送过去了，因为你怎么在问委员了、啊？不是，我现在说请示委员一下，是不是我可以请教一下？内政部在吗？内政部地政司李市查。那个非都市土地使用管制什么时候可以出来？主席报告委员，内政部在这边发言哈。那有关管制规则第31条跟31条之一之啊，就修正，经济部已经把那个文字送到我们内政部。那我们部里现在正会商，正请农委会表示意见中。那农委会现在这个修正，我们预定在年底以前。好，年底前修正好，修正过之后多久他们可以取得合法？多久的话哈，一般我们如果变更编定的话，县市政府在。由县市政府受理然后核准嘛，那快的话就是一个月，所以明年一月就有可能有人合法化了。快的话我们变更命令他送进来，我们审核的话哈是半个月，还是看县市政府他有需不需要补件，如果不用补件大概会很快就核下来，大概一个月左右。好，那就你们的经验来讲，这186区会不会有意外？186期哈，因为目前的话186期很多在特定农业区里面，那特定农业区的部分哈，涉及到现在农花条例的规定好像不能变更嘛，好，所以这个部分可而且分期变更，好，这个部分要怎么克服？你唔茫阁讲画一饼，你啊还阁讲这个阁袂使哩，啊无怪人对政府无信心就是安尼啊。这个部分涉及到区域计划的通盘检讨的部分啦、啊。那又是谁的？如果要变更为通盘，要变更一般农业区，我们目前的机制才可以让它变更啦、啊。那目前变更一般农业区就是区域计划通盘检讨，在我们部里营建署在主导。营建署在主导啦。对呀、啊，所以内政部也要加油啊。好，谢谢。好不好？会把意见带回去。好，我想哦，我们政府是一体的。我们不要哦各自做各自的，然后让民间就让民众是很。足可怜的啦！我来到家，你这个法给他踢断啊！我来到遐，那个法给他踢断啊！啊，就给我一个希望，但是最后都是破灭啦。所以这样的话，民众哦，对政府会没有信心啦，好不好？大家共同努力，然后以上。